身心障碍者要安怎靠家己来生活呢？即马伫台北网甲的北批寮历史街区有举办展览。这个展览是身心障碍者团体家己规划、家己做导览员，希望民众透过展览会当了解因的生活。然后下面就有结束跟。 提出家己的示意小卡片解说，这个小卡片是原小者的生活帮手，伊靠家己想一寡方法克服视力上的无方便。真侪身心障碍者定因为社会环境无友善，也是烦恼家己麻烦着别人，无法度融入社会，尤其是后天造成的障碍者。那后天的障碍者，因为他会受到主流的观念的影响，他会觉得变成障碍者很不方便啊，会影响别人啊，也可以去申请看看，就是像个人助理啊。 或者是居服，就是找一些那种社会的资源进来，让他就是生活的品质可以再提升。登记推动互障碍者通家己生活的台北市生活力自立生活协会，伫网甲北批寮历史街区第一摆举办展览，为规划展览到导览全部拢是身心障碍者。因希望民众通透过这个展览了解障碍者的生活，也望政府伫政策也是人力支持上，会使互因更较侪帮助。 障碍者没有家庭的协助的时候，其实要能够自己打理身上的一些事物跟生活需求，是需要有人力进入来支持的。对，所以其实我们会觉得人力支持的部分跟无障碍空间必须要建置完备，那让障碍者最基础的生活可以跟一般人一样，不受到太大的限制。 协会讲，除了静态的展览，也有障碍者会伫现场讲家己的经验甲故事。因想要透过展览甲社会对话，说落来就通改变政策也是法律，互障碍者也会使互社会平等对待。也拿来参加活动的行政院政府委员林万益表示，目前政府计划投入5年480亿的预算，未来会伫各县市设自立生活中心来服务身心障碍者。记者林耀凯台北报道。